我将公布今天最关心的价格，已经下定的用户朋友们呢，其实都已经感受到了腾势 Z9GT 的预售价格已经非常有诚意。Z9GT 不仅全系标配E3方高阶智驾，还有100多项全球领先及同级独有的功能，同时它将E3方的价格做到了30万起。从现在开始啊，买30万以上的车。 先要看一看有没有E3方。说到这里啊，我最想感谢的还是我们的用户。好，谢谢。腾势汽车经过14年的发展，以全球的智慧铸造全球的品牌。那么今天呢，我们就特别的推出首发版，限量2010台，并为此推出专属的礼遇。 2010台是因为腾势品牌成立于2010年，2010年是我们成立的第1年。那么2010是对过去岁月的致敬，也是对未来梦想的坚定期许。所以感谢大家。那么这款车型呢，在亚太、欧洲也会发售。我预计没跟何总申请啊，应该在60万到120啊。那么今天国内版率先上市 ，Z9GT 国内的上市价格为33.48万元到41.48万元。谢谢啊！大家可在10分钟之后抢购。大家右军如果抢不到啊，我就想办法找何总给你再来一台。当然呢，我们也带来了很多现实的爽装的权益，大家看大屏幕，还有给大家带来上市的权益，上市即交付。何总说的啊。 科技豪华是这，更是我们的底气。以科技重塑豪华 GT， 重塑全球豪华的格局，是腾势作为比亚迪高端品牌所承载的时代使命与荣耀，更是中国科技创新与工业发展的全球展现。我们有信心，也有能力去开启全球豪华汽车变革的下一个浪潮。